Hello，我叫马同学，然后我的英文名字叫 Henry Ma，然后现在读 Michigan State University 大三，然后我对那个 CTBC 的 Rising Star Summer Internship 非常有兴趣。然后你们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我现在穿着这件花衬衫？那是因为我现在在 Spring Break，然后因为我在前几天才知道有这个 internship，可是我非常的。就是想要参加的这个 internship，所以就算我出来玩，在 Spring Break，我还是想尽办法尽量把它完成。然后我在差不多前几天前2月27号参加我们学校，就是老师中那个台湾的教授有帮我们连线一个 webinar，然后 CTBC 人就介绍他们这个 internship。然后我那时候知道之后，就开始马上申请。所以有的时间比较短，所以这就为什么我现在要穿着花衬衫，然后在这边录这个视频。然后我对这个 summer internship 非常的有兴趣，然后希望可以参加这 internship，然后学到很多关于金融业的知识，然后甚至也可以交到很多好很多。很多朋友，然后认识很多人，然后让我就是可以多了解关于金融业的一些知识还有技巧。谢谢。